这盘棋讲解是惊天逆杀2024年的象甲第三阶段15轮，张婷婷对战是左文静，双方下这样盘棋，先是鹿对骑马，红方两头蛇，黑方是出横车。那这个棋呢，它是希望有一个弃卒把车调出来的棋。那这儿的话，红方走的是卒底炮，这招棋呢就是要兵三进，黑方不得不飞个象。接下来红方上马就没出一只炮，黑方正常也就上马，拐角。你吃炮分开就行，找机会呢弃卒把七星剑杀出来。但是的话，他是退了一步，想调形，红方也就甩炮，黑方得以调形之后，红方飞象，这儿他出车抓炮，红方也就补士。那黑方上马之后，准备呢进三卒活马，红方就出车，到这儿一冲，双方进行了交换，红方就现一个兵，黑方也只好象掉。他的马就比较笨啊，红方上马要出车，黑方上马封住不让，过河车准备吃卒啊，胁迫对方，对方长起来，那你吃了可以飞象，暂时没用。红方先献个兵引对方去吃，有一个上马去锁车的棋，将来进炮一打啊，那这里还可以再围炮，所以这条线要受攻，他索性就飞个象，到这儿看你怎么走啊。红方顺势退回给他对一下。双方至此形成交换，换之后上马又先手，黑方的话这个棋是摁住他，红方先出车再说，出车以后呢，这边车先点过去吃一步，那这儿的话不让你车出来，打的话他进一步，对方车平开啊，红方就切进去，黑方补士，这儿红方是炮分开，到这里的话，对方左边要受攻。他走的是炮二平一，红方就吃掉他，把对方引过去之后炮打出去，黑方的话踩进来跟他对杀，红方先穿一将，看你是推炮还是落象，黑方呢落象，红方到这儿他退车回来，准备抢中卒啊，再杀过来吃炮吃象，黑方赶紧对啊，把红方炮调过来，但他的炮也没法下底线啊，暂时没有棋，他选择穿了一将，希望炮退回来，这儿人家落士啊，然后退回呢就没抢兵，红方先一吃啊，黑方就放中炮硬攻，红方则是杀过来啊，黑方就杀过来，红方先补士啊，下一步吃炮吃象，黑方要出点问题，那么他平车先叫杀啊，红方出来，到这儿的话如果将军退回看，那象也得丢，所以的话索性就支个士，保证象也不丢啊，这个炮也不丢，红方则是小兵冲过去要围城，黑方虽然不狮子，但是已经成困象，所以没办法闪开，到这儿的话他想退回捉炮，红方当然可以吃象，但是呢他不着急，进炮准备架中炮形成天地炮，那捉不让啊，再进一步挡不住呀，甩开吧，准备下底线拔剑了，那红方先拦住啊，不给他对攻的机会，黑方就把象落回去，接下来红方冲兵啊，准备破象，黑方这棋相当憋屈，如果选择上老将，他就可以给你一将，出右边把士打了，出左边的话九平四还是要丢，电炮的话他也是九平四，所以最终对方要丢士的，他不肯啊，感觉阵型不好，所以退回去抓炮，把红方赶走之后再吃炮抢先手，红方则是退一步，黑方过来对车，到这儿的话红方顺势把边卒给扫了，然后呢他落士。红方的话这个棋如果说啊底线将落士啊，这个车位就低了，人家可能还要放中炮，所以他抢先给对方放中炮，就是认为你垫车我将死你，那对方他就支了个士啊，没有说是出老将被利用，因为出老将点死啊，那支士的话解决了红方的攻势，但是呢这个棋啊底线将把士给破了啊，最终还是不太舒服，但他一将之后呢，希望你落象杀过来给你对杀，红方直接上去了啊，黑方到这里炮打象，到这已经是火拼状态了，那么红方啊只需要攻守兼备就可以取胜，先点一将看你怎么走，下去是个杀那就上，然后再退一将对方下，这里红方呀要么就炮平二直接杀他啊，你挡的话退去看住慢慢围城，红方占优啊，但是想赢棋没那么容易，要么就炮平三啊，给堵住，那这样的话对方也不敢乱动啊，因为他一走人家有一个重炮还得把车垫进去，这小兵一拱象呀
现在很危险，要抓死狙。正常躲的话，穿一江啊，然后撤回。到这儿他可能还得啊下去。这边呢还有一个什么棋呢？就是将军啊，正常你电狙的话，进兵锁住啊，飞象的话，他仍然是这棋啊，晃你一下，那你还电回去。把狙锁住之后呀，有可能要抓死狙啊，这棋还是很危险的。那么临场的话，这两招棋啊都可以。那么兵一平二的话，红方因为从开局到现在啊，走了40回合都占优的，所以有点大意了啊，忽略了黑方的手段。今天的话，黑棋就给我们上一课啊，看一看这个棋在没棋的时候怎么走出棋来。看着红方要围城啊，黑方一将上来之后一退炮，表面看起来三子啊分家了，但他这招棋叫杀啊，你最终不管怎么将，总要落势啊，因为这个棋你要支势的话，他平炮一打狙，重炮杀棋啊，狙就没了，那只能落势挡住，也算是顽强。现在还向着炮，看着红方人多势众啊，其实黑方呢把士一打，瞬间就归边了。这两个炮一归边的话，非有杀棋。红方呢虽然说点将啊想过来去看，确实也看住了，但是黑方这个棋啊非常凶狠，点将之后硬是要将军，就让你吃，那不吃都不行，杀棋啊，吃完之后一点将，一个闪击顿挫把车给抽了。那走这儿的话就比较危险啊，推炮回来呢想利用对方。那接下来这个棋啊，黑方走了一步推炮，非常经典。你一将他点炮啊，到这儿不能吃，表面看起来一吃炮一退啊就没棋了，但是人家不吃这个士啊，退回抓炮，你敢走将死，你不走的话呢吃掉，将来你单炮守不住一个车啊。所以这个棋啊，有子不敢吃的情况下，他就支了个士将军利用对方，黑方则是遮住点了。然后的话，这个棋红方平兵，黑方就逃跑啊，下去追杀，那就退回，你的兵过不来，因为你过来打老将呀。然后呢选择一将想把对方赶走，那这儿他飞一个象啊，然后进来准备要兵硬往里靠。到这儿的话可以说杯水车薪呀，车被吃掉了，靠这个兵肯定是啊太慢了。黑方还出老将不让你过去啊，你拱一将他上去了，现在这个棋就比较尴尬了。他这个棋有一个退车一将，你一支士一面拍死出不来了，所以到这儿的话你想杀人家根本来不及啊。比方说你这么一走，他先杀你，但是你不这么走的话，那你只能说是先支士。先支士的目的就是说你将军我可以出来，将军我可以下来，但是人家这样一将呀把你炮给吃了。所以到这儿啊，刚才我们说到你吃人家炮，人家先切后取，吃完之后呢单车剩你单炮，那么现在你不吃他炮，他反而把你炮吃了，那更不行了。所以到这儿的话，张廷廷确实草率了，已经把对方围住了，关键时候走了一步兵啊还手，结果呢被对方所杀。左元敬呢不愧是弘治的徒弟，乱战天王传人啊，就是你走错一步他就杀你，你看着从头到尾占优，但是你优不代表赢，但是双方走得很紧张呀，走错一步就输，所以这就是功利棋啊，太厉害了。